下面呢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咳嗽的一组针方。因为你看现在这个天气就这一伐，好像是就这将近半个月的时间啊，感冒、咳嗽、嗓子疼、拉肚子、膝盖疼的人超级多。我觉得这是一个，这叫什么季节病，它就赶上这个夏秋这个交替的一个季节，所以呢，这个拉肚子呀，这个膝盖疼啊，这个咳嗽啊，什么，就是一个常见病，好像每年到这个时候，就是这几个病都会卷土重来啊。咳嗽呢，我们简单说一下，咳嗽是什么？这个它是属于典型的肺气上逆的一种症状啊。但是呢，你也不要一说咳嗽就认为是肺的事儿。我们那个《素问咳论》里有这么一句话。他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也就是说，咳嗽不单单是肺的事儿，也有可能其他的脏腑生理功能出现问题，连累到肺脏，然后导致了咳嗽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着啊，咳嗽不是说只是肺出了问题，也有可能是其他脏腑出了问题啊，我们就不一一细讲了。来，我们说一下这个咳嗽的针方。治疗咳嗽，董氏奇穴有一组超级厉害的穴位，叫做咳二针。你听名字，咳二针，专门治疗咳嗽的两针啊，就是用我们的水金透水通，然后配凸水中。但这个二针呢，和往常的二针不一样，往常的二针真的就是二针，一边一针。这个二针是都需要双侧取穴啊，水金透水通，水金透水通，双侧取穴啊，凸水中都是双侧取穴。只要是一般的咳嗽啊，扎上针之后很快就能缓解。还有这个咳嗽，我在线下班里的时候，我跟大家做测试，我说我们天天讲动气针法，如果咳嗽啊，我们扎上针配合动气针法怎么动？其他人告诉我，让他咳嗽啊。我说他本来就咳嗽，扎上你还让他咳嗽，那咳嗽啥时候吃个好？我说咳嗽是什么问题？他说气逆呀。我说气逆应该怎样？不应该顺气吗？我说怎么能顺气？做深呼吸。所以大家记着啊，我们治疗咳嗽的时候，扎上针行针的时候，尽量让他做深呼吸，而且吸的尽量深一点，呼的尽量慢一点。就是你看，就这样。深深的吸一口，慢慢的把它吐出去啊，就这样做深呼吸，做个几次之后，气儿顺了，自然就不咳了啊。可不是说扎上咳嗽针之后，你让他继续咳嗽，那就没完没了了啊。这就是我们治疗咳嗽的一组特效针方，咳二针。